先前轰动全国的幼儿园违药案造成许多家长人心惶惶，对此嫌园林悠悠也在会中表示意见，并希望县府能够多加重视。这个 Me Too 还有校园霸凌的案件呢，其实我这次本来要提案一个，就是说希望呢我们县府呢可以来收托机构以及幼儿园的监视器画面的云端储存系统，那以便呢如果未来有发生这种不幸发生这样子类似的案件发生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云端的监视器系统来调阅说到底实际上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希望说呢，是不是我们县政府看是不是能够在我们公立的先从公立的做起，我们再来监督私立的来做起。卡努风灾重创仁爱乡各村，对此嫌园林停利也在会中关心相关的工程修缮进度，并希望县府能够多加努力。那据我所知，我们园民局这边负责的是我们在修复建 N1 的工程的一个申报，还有我们全乡简易自来水的一个在修复建的工程的一个申报。那我想要了解一下，那这目前的状况是我们申报了多少的案件，那有核定了多少的案件，那我们核定了之后，我们的期程又要从哪里开始来做这些复建的工程呢？核定了之后，那我们的经费下来到地方，那我们是什么时候可以去做一个那个灾修复建工程的启动？南投县人民团体高达1500多个，县府只编了300万的经费来补助。对此，县员陈怡君也希望县府能够多加的宣导。从你们的工作报告当中，我看到整个南投县的人民团体目前总共是有1531个人民团体哈。那但是我们每一年社劳处只编了300万的经费哈。那就补助的案件来讲呢，以今年度来说是113件。那我的疑问是，我们总共有1531个人民团体，但是我们只补助100多个团体，远远不到一成。好，我想请问一下，这些协会他们是不知道可以来申请，还是当他们来申请的时候已经没有钱了，所以他们就无法申请？在本日会中，议员们针对幼儿权益、仁爱乡灾后重建以及人民团体补助等议题，在会中提出许多的意见，也希望县府相关单位可以多加重视，尽速改善。记者邱秉义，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